大家好，我是丁超。这个盘呢，我在 TG 有讲过，现在季报啊，季报在公布嘛，那现在十一月大概是公布到11月15号左右啦，大概上市公司都会公布季报。那因为季报还没有公布以前呢，有些公司就会比较会观望。啊，至少法人机构会比较观望。那季报以后，通常反应也不是说季报很好，你认为很好就会涨。有时候认为很好是你自己认为的啊。你说认为人家说优于预期，那什么叫比预期好？那是你预估的嘛。所以我说那个都不一定。我所谓的就是看到你要看它价格，它表现出来是真的还是假的。对不对？季报是这样子的，你不要以为季报公布了，好像你觉得很满意，搞不好就跌停板了。我跟你讲，今天股票啊，跌了24点了，24.5点，啊，这一档就要跌多少？跌5块钱嘛，最后是跌5块了，上下只有震荡幅度只有应该只有20块啊，1090、1070嘛，这档跌40点。这涨跌40点，大概不到40点，但是算40点。大盘跌24点，所以你会没有感受嘛？因为大部分的股票都是一半一半嘛，对不对？你也没有看到很特别嘛，就是你注意看，跌停板的也涨停板的也有，跌停板的也有，都有嘛，对吧？就是我讲的嘛，它是那个。我在讲说，它是一个放量，准备要升量，要放量，要攻击波的最后准备，啊，攻击波嘛，就是要开始要攻击这里的准备，因为这边静观情却嘛，差一点点啊，23699跟23713，你看这两个点呢，你们那么说这边是压力，压力是你自己说的嘛，压力，台积电200块就压力了，每天都满在讲压力。压力不是你讲的啦，这不是压力啊，这里也不是压力啊，我们是看方向的，看趋势的，没有在看什么压力的，哪有什么压力？老师啊，台积电1000亿是压力，我台积电1000亿怎么可能是压力？台积电应该是1500才是压力啊。你如果说台积电有压力，应该是1500块才是有压力吧？因为台积电明年就可以赚到捞到60块了。你用25倍本益比较1500块，那个才叫压力啊！什么叫压力？压力是在你心中啊，压力，对不对？你看啊，今天一档股票表现很好啊，也是一样啊。这边这整理非常的久，这个是标准的绩可股，甚至表现都没有它好嘛。整个长期趋势来讲，它还表现得比较好，对不对？就是一直都是整理，很辛苦啊。这段时间都一直整理，你看上下上下，你看要涨不涨，要跌不跌，啊，今天就开始放量，那最大原因当然就是财报还不错，哦，赚5块多，比预期中还好多，好很多嘛，这是789嘛，789在这边啊，789，营收你早就知道了啦，10月退了哈，这不用讲10月份了，讲789。那你看，从6.8到12.14，就是等于是说它毛利上来了嘛，这做机壳毛利上来，然后获利也一获营收虽然增加6000这个6亿了哈，对不对？那获利也增加更多嘛，因为这个毛利跟营业利率涨上来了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它是这个等于是5块多哈，比预期中多了。啊，所以它变成说一个放量涨，对不对？更何况你不用讲，那是很多比较像那个，哦，就有些股票公布出来，你看，比如像那个神达，一公布出来，那营收是暴冲，就连拉2个涨停板，就是大概这个意思。这个是都关系到跟 server 有关系的，伺服器之类的哈，这个是相对在出货了。那今天有一则消息啊，应该其实也不是很重要，对大家来讲也不会很关心呐、
就是这一档啊。这一档现在最近受到很多的这个啊，这个谣言啊，有的没有呢。我觉得你都不要听了。我跟你讲，有非常多人不希望台积电涨，你信不信？你不要以为每一个人的想法是一致的，你可能很希望台积电涨，可是有些人希望台积电崩盘，真的，非常多人喜欢台，很不喜欢台积电涨，也得背骨啊，反社会人格啊，我不知道他可能他也没有放空台积电。他也应该也没有放空台积电，因为台积电放空的人不多，可是他就是不爽快，就是反正就是为了反对而反对，就大有人在。那我是用中性的一个讲法，我讲我为什么要讲台积电，因为台积电攸关大盘会不会到25000点，而且台积电攸关于台湾50档会不会涨。台湾50档会不会涨？我们就讲一个啊，像美国最近特斯�拉不是一个礼拜就飙了30%，那就是因为马斯克他压对人了，我的共鬼啊，这嘛真熬了，莫怪吼，川普讲伊是天才，超级天才，未来之星，哈。川普当要竞选的时候，他总共捐了1.3亿美金。捐了1.3亿美金，结果他特斯拉飙涨30%，他财富增加了，以他那个财富啊，这个增幅上来啊，增加200-300亿美金，那投资报酬率也过了1000倍呢。现在是第一大有钱人又变成他了，他只要花1.3亿压对人，压川普，结果自己的财富就是股票飙起来。那股票本来就很多啊，应该是，如果我记得没有错，应该他有10几%啊，他应该有10几%左右占比。那为什么讲到这个？讲到这个讲这个嘛？你看台北股市今天这个就一直涨啊，富邦未来车，这个就是这里面就有特斯拉，富邦未来车啊，国泰智能车。你有没有看到？这个一样是 ETF 啊，这个就是连结，你看了什么样的成分股啊？啊，但是大部分台湾的很多投资朋友都是买这个、啊，因为这个可以领8%嘛，不是我讲的哦，是别人讲的哦，因为他们在发行的时候，啊、哦，在3月份的时候发行说，你若去个银行哈，你若摕200万来哈，你解定存啊，啊、哦，去解保单。借保单，你若两百万甲跌倒落去吼，一个月你啊万五，1000万就乘以5倍，足好赚的8%，年化报酬率8%，台湾最 ETF 足好赚的，十个月拢领8%，所以足侪人拢叫怪去嘛，叫网红怪去，我唔是讲叫袁大怪，我叫网红怪去，我拢都。摕人的钱啊，摕人讲话啊，因为他拿钱办事啊。网红，你知影什么叫网红？你知道没？就很夸张啊，年化报酬率8%，哇，大概3000万啦。手无过都登到登一个马营业员，买无讲人无爱买，伊都无开户，讲要买有啦，有够好笑的呢，变面呢，大家拢排队咧变面抢图呢，银行阁拢加班呢。大家都抢这赌的，1700多亿。结果当元大上爽，元大1700多亿抽抽成抽3.5%，管理费啊、经理费加加的，一年拢抽这点，抽这手续费加管理费，1000几亿，元大很抽活跃起来，马上拉5亿。啊，恁底下抢较爽啊，结果也唔捌让你解套过，干那只两三天让你底下。这个也不叫解套，10块买啊，这啊啊，今慢慢阁无解套，还阁了钱，了无济啦，但是了咧心情歹。买 ETF 啊，啊你若无爱买这个，你唔是足够，你唔足够买 ETF， 啊咱也无爱买这 ETF。这啊，这 ETF 咱也无去研究看卖，这支嘛阁较牛，我来讲啊，你这支同样的时间，
对不对？四月份在这里啊，咱来比稿啊。四月一号啊，挂牌啊。四月一号伫遮，咱在这里啊，啊，即马伫遮，啊，这人啊，赚一条，好不好？啊，我讲啊，讲这啊，人嘛赚一条，啊，这足好个啊，啊，这支嘛是同款啊。这支不是同款，00939不是同款，15块啊！啊，即马也阁无解套，有无？所以不是啊，股票无遐简单嘛，不要跟风啦，要跟风，爱研究，爱家己有专业，哦，不要一直跟风啦，不要起哄啦，不用起哄。你看到很多股票涨停板，那个有的主力股，你也不用羡慕了，人家可能买了100档里面才出现一个涨停板呢。100档股票，99档跌停板，1档涨停板，有什么好爽的？不用羡慕了，你做你家己的就好，自己的事情做好。你羡慕别人没有用嘛？你去羡，就像你去羡慕马斯克，有用吗？你也不可能是他嘛，你也不可能是他，都不要你羡慕他干嘛？尊重他，欣赏他，学习他啊，这样就好了。不是就这样吗？所以你看老师你为什么每次都讲这些股票？我讲过啊，我做我内行的股票，一个奇奇怪怪的股票我也拢不爱算。投资比如是咩？我们这边是来投资股票的，不是来博缴的。人家委托啊，这个来参加我们会员啊，委托我们帮他们，对不对？我们要尽心尽力啊。不能玩人家，不能把人家当成那个白老鼠在玩啊！他刚刚那个变涨停板的，啊，这个鸡刚跌停板拢不爱讲。这种老师这种卡小就这样，你不要说我说，我也不想讲谁嘛，那是一大堆嘛，对吧？还无正经啊！为什么讲台积电？我来讲过啊，你不一定要买台积电啊，但是这个一定要去啊。你说现在不是说什么7纳米啊，商务部又讲出来说7纳米的 AI 晶片不能到中国，本来就不能到中国啦，什么时候可以到中国啦？你是第一天做股票哟，从川普第一代，现在川普 2.0 了呢，川普 1.0 的时候就不行了呢，就开始进了，后来拜登，接下来又川普，美国不会改变的啦，所以你要习惯啊。所以我要跟各位讲一个事，讲一个最简单就好了。我用这档股票，我不是要做故意讲它，我这是突然间想到，这档股票以前哈，这古时候了，以前呢，古时候了啊，古时候更早以前，在中国的市场啊，它本来在卖给中国市场都是超过30%以上比例啊。啊，自从出现了一次啊，那个我记得有一次好像是。啊，我记得那家公司现在想不起来。那件事件以后啊，他就一直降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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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降到现在剩下10%，惊到啊，一概都惊到。所以很多台商都退出中国的就是这样子，该做生意就回亚美。我是讲实在话，所以他现在美国的市场上占几乎是90%以上，90%是没有了，但现在中国大10%啊。美国应该有80%以上，其他都台湾跟日本那一点点不多啊。他的业务是这样玩的。那我现在没有讲他股票会不会涨，我只是说以他的业务都一直撤出来，大家都知道嘛，一定会制裁的嘛。那制裁台积电就会倒，台积电已经被制裁第几次了？川普第一次，川普 1.0 一次。拜登 1.0， 拜登就是拜登啊，他没有 2.0， 因为他现在算输啊嘛哈，这川普 2.0 也是同样都不会解除掉的啦，我跟你讲会变本加厉啦，会越来越厉害啦，你听我的啦，但是台积电会越来越会涨，我们休息一下，等一下回到节目现场。万通国际投顾，诚信至上，以客为尊，专业团队稳操胜券，
创造财富，成就精彩人生。团队三大保证：第一，绝对正派经营，用专业服务客户；第二，绝不夸大技巧，哗众取宠；第三，所有股票带进一定带出。茫茫股海，您需要一盏明灯，万通国际是您唯一选择。立即拨打咨询专线02-7725-9668。万通国际投顾，诚信至上，以客为尊，专业团队，稳操胜券，创造财富，成就精彩人生。团队三大保证：第一，绝对正派经营，用专业服务客户；第二，绝不夸大技巧，哗众取宠；第三，所有股票带进一定带出。茫茫股海，您需要一盏明灯，万通国际是您唯一选择。立即拨打咨询专线02-7725-9668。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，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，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。我们看一下，你看啊，这盘中是跌了200多点，两百多点就是升阶嘛，上下振幅300多点其实没什么啊，期货更厉害啊。啊，期货上下振幅更厉害，因为期货哈，因为上个礼拜啊，上个礼拜五你不记得吗？上礼拜五不是拉尾盘嘛，期货跟台积电嘛，那它就拉到23781啊，啊大盘才23500啊，差了200点，顺价差变200点。因为不是上个礼拜五1:30以后台积电公布营收嘛，结果3200多亿，就台积电期货就拉到1100，拉了20块，20块就160啊，160点。那期货就拉了200点上来，结果美国盘的台积电它是平盘 ，ADR 大概平，没有什么涨跌，所以它调整回来，变成台积电今天股票价格也调整下来，调整到1070，对不对？那后来收盘是跌5块，1085，收盘上礼拜五收盘是1090，期货是1110，后来期货不是调整下来平价差了嘛，所以就把这个价差把它缩小，它只是这样而已，它不是利空啊。亚利桑那州哈，这个厂哈，新闻有讲哈，大概12月初，下个月初哈，啊就要完工了。完工接下来就是要量产了嘛，大概明年第一季量产。美国厂啊，因为大家很重视这个，我再补充一下。啊，量产几奈米？你知不知道？知不知道？知不知道啦？你知不知道亚利桑那州量产几奈米？这个啊，美国厂啊，它不是有日本厂吗？日本在熊本啊，对不对？那美国厂在亚利桑那州盖好了，12月初要准备要。啊，完工了，完工典礼了，莫里斯会去的，听说了。当然总裁一定会去嘛，总裁加董事长啊，魏哲家一定也会去嘛，大咖的都会来啊。几纳米？美国要量产几纳米？你们什么都不知道呢？我跟你问了，台积电呢？台积电的厂在台湾是几乎整个西岸全部都已经有了。从龙潭啊，从龙潭下来到新竹、竹北、苗栗，对不对？苗栗下来台中都有厂，到嘉义、到台南、到高雄，一直在加速在盖。最先进的制程一定在台湾，现在就是在高雄盖，跟竹科盖，两奈米，还没盖好，还没量产，对不对？就两奈米。现在台积电最先进的制程是3奈米在做，5奈米为主流，最多的是5奈米，大概占30%。7奈米已经推到了大概15%，三个加起来大概60几%，这个是3、5、7奈米。那美国厂要生产几奈米？
你也知道呗。不要听那些有的没有说什么啊，台积电一定会啊被美国逼去去盖厂，当然去啊，他早就去了啊。但是我可以跟你讲，如果美国要盖两奈米啊，这个我们经济部长也讲了，这个早就是共识了。其实他讲，我们也早就知道。如果美国以后要从五奈米、四奈米、三奈米要到量产到两奈米，要重新盖两奈米厂，他现在盖出来是五奈米跟四奈米啊。如果要盖要量产两奈米厂，台湾已经是，他要盖两奈米的时候，台湾已经一点四奈米已经要量产了。我们两奈米，我们准备要量产了。高雄跟新竹已经快盖好了，理论上是明年就开始量产了，二奈米。没讲歪意思吗？林先生老师，美国人不会不会才同意吗？你认为呢？你把台积电当谁？当什么什么？所以不要用政治一直考虑台积电。我为什么今天一直要讲台积电？台积电没有涨，你的股票怎么可能会涨？台积电没有涨，指数怎么到两万五？台积电没有涨，它怎么有办法涨？这么优秀的公司一直盘在这里，它敢动吗？伊唔敢叮当啊！你讲莲花阁无好，你家嫌，你家莲花阁嫌伊无好。你讲红海无好，你更加嫌。为什么唔敢叮当？为什么唔敢叮当？我讲的这个股票为什么唔敢叮当？这几个还倒头趴一下，对不？为什么唔敢叮当？顶礼拜唔足用诶，今仔日就点点，对不？他的子公司今天反而强，还是开高走低，还不错。他讲嘛，讲这个股票，啊，你讲三六的股票，那拢唔敢叮当。啊，我买在520啊，这个成本我都讲过了，大家都在看台积电，看要怎么处理。我们来研究一下台积电会不会涨就好了。我其实我其他股票我都可以不讲了，因为台积电上来就上来了，就海阔天空了啦。啊，你说其他小型股啊，那边研究，跟台积电没关系，跟台积电没有关系啊。那些小型股，那些有的没的，我跟台积电也没关系，我何必分析那些股票？那些股票不用分析啊，那些主力股，咱就要讲，跟台积电没关系啊。你知道我意思不 ？AI 相关供应链哈 ，HPC 啦等等这些啊，这个一定是主流啦。啊你如果说认为说那个是泡沫，那泡沫就泡沫嘛，随便你怎么想啊。我今天直接把这个也是 server 啊，你看那这是伺服器，你看盘整这么久，突然间一个放量，然后整理，这个都没有关系，因为大家都在看台积电，那我们要研究台积电会不会上去啊，对不对？现在量缩整理啊，那我的目标也不是看这里，那你说啊整理要怎么办呢？啊整理我们是不是要有耐心一点？你当然要有耐心一点啊，你急没有用啊。股票无咧规，无咧逐天起的。顶礼拜不是起七百几点，整个礼拜嘛。那你让它停一下，量缩观望一下，随时啊，随时都要放量攻坚的啦。我这边讲过是随时啊，你要准备好，你要赶快买股票。随时就是有时候它就是不等你的。你看有些股票，每一天其实很多发生这种很多股票这种例子，突然间开盘你就咻。晚上跌涨停板，你没有先买好，你根本来不及啊！你没有先买好，你根本来不及，你知道？你知道我意思吗？所以，优秀的股票、好的股票、技术面不错的股票，你先把它买起来。那稍微震荡、震荡、震荡，你要还是要很平常心呢、欸？你急不行呢、欸，不能急，急没有用啊！急你就是跟人玩当冲，或者是玩那些主力股啊，不然怎么办呢？你要玩这些短期回。大的股票全指股你不能急啊，你要跟我一样的想法，会赚钱就好了、啊、会赚钱就好啊，赚较慢的不要紧啊，会赚就好啊，我跟你说到不对，我这样讲对不对？没错吧？那除了这些股票以外，当然还有很多的股票啊，在底部区或是准备要涨的啊，你要跟着我带你买啊，
你说你这老师，老师我要买，我要做你讲这几个股票都可以啊，不是不行啊，我这种很白跟你讲，你跟工作顾问啊，你要自己做你可以啊，但是我们有更低期的股票要进场啊，了解我意思吗？啊，那有跟我们操作的话，打电话到公司来询问。今天报告到这里，谢谢各位的收看，明天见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